这才是中国最美的12个县城，60岁之前一定要全部去一次。1. 跌落凡间的眼泪，广西三门海。2. 中国仙侠的发祥地，浙江缙云仙都。3. 世上最美的山水中国龙，广西阳朔。4. 慕士塔格峰脚下的异域迷情，新疆塔县。5. 千年古村东方麦家，吐鲁番麻扎村。6. 蓝色星球最后的净土，四川稻城。7. 少年梦里的边城风月，湖南凤凰。8. 世界最美的滩涂，福建霞浦。9. 中国唯一可以追逐极光的地方，黑龙江漠河。10. 丝绸之路上的千年叹息，甘肃敦煌。11. 中国最浪漫的小众海岛，福建平潭。12. 中国最美的信仰，四川色达。关注我，带你去看更多大美风光。